今天要试这款车太符合我的人设了，绝对食物链的底端，又高性价比又走量，还不是后面这台50宏光 mini EV 吗？它的起步价才29800，在售的全新能合法上路上牌的车有哪个能做到这样便宜的价钱？之前我们去拍那种大风车、这种疯狂车况的时候，买了几台这种老人代步车，哇，都要3、4万，而且品控又差，各种质量问题，极速又低，然后续航又低，什么都不好。但后面这一个顶配才38800，38800已经给你50的大牌，还有4个座位，后排座位还带着 ISOFIX， 刹车还带 ABS， 里面还有空调啊，什么实用的设计啊，收音机都能给你了。哇，最关键，人家还有170公里续航，105的极速，我一看这用起来完全是不同体验嘛。所以今天认真看一下这个50宏光 mini 是不是真的能成为人民的代步车。4万块不到的50宏光 mini 是什么情况呢？首先，它的驱动很有50的传统啊，后驱的，而且还是后置后驱。所以前面你看这个原本应该是放发动机的地方或者电机的地方，你看现在是没有电机的，但电机在后面，只有你前头只有那些电控啊，一些小的什么水平之类的。主要这里要做一个发动机窗的位置呢，是为了什么安全碰撞，做一些缓冲的做需要而已啊。而电控的东西在前面，肯定它的接口也在前面这个位置，只有一个充电接口，而且只有慢充啊，没有快充的，我肯定确认过了。最重要的是它的电池呢，没有用3元锂电池，用的是磷酸铁锂的电池啊，应该是更加稳定，但是密度没有那么高。侧面整个车非常的短，是吧？但它轮毂很小，其实，而且每个轮毂都放在那个车的4个角的位置啊，所以前后悬是很短的。轮毂只有12寸，不过前面是用碟刹的挺好，但后面是用这种鼓刹的。当然，什么鼓刹、碟刹不代表它的刹车性能啊，真的要测过才知道。然后侧面2门设计啊，看，其实我觉得样子啊、设计啊，哇，不廉价的，挺有这种时尚感，挺有这种年轻感的啊。再看后面也有一扇门。后面这个打开之后，上面像一个小尾翼那种感觉啊，就这么小，然后这里就连通它的尾箱了。说真，如果4座状态下呢，它的尾箱只有1拳这么深了，真正要说大，可能要放平这个尾箱才有一点点这种尾箱空间可以让你去使用啊。不过最重要的重点，要说这个50宏光的外观，应该是它的颜色。它的配置，你看今天配给我们试驾的这种50宏光都是粉色系的，我们这个粉红最重要。听他们说之后还会出各种皮肤放在这个车上面，还跟各种什么 IP 啊、什么人物啊去联动出各种皮肤，就像我们打王者一样吧。想不到50都把这个腾讯的挣钱绝招学了，说车可能不挣钱，但是皮肤可能是以后更加挣钱的地方了。哇，以后就厉害了。官方通车有没有啊？昨天听到没有啊？这个才合理需要。再有交警要捉你的话，你就直接跟他说：頂你個肺，你識唔識車㗎？我呢個原裝㗎。看看这类似不觉得老气、不觉得廉价的时候，甚至我觉得还有一些设计感，有一些颜色的配搭。但是怎么去区分这50宏光 mini 高低配呢？最主要就是要看空调的，因为29800那个版本，告诉你空调都没有的，要从32800开始才有空调。而这个空调，先打开一下，感受一下，哇，这个声音是不是挺轰烈的？但是还好吧，只要有凉风，声音我都觉得忍了，没问题，没有大问题啦。啊，然后看一下今天我拿的这一台38800的顶配有什么配置？先看空调有啦，这边还有一个什么收音机之类，还带着 USB 接口的，什么旋钮质感还不错。这里中间还有屏幕，可以显示车速啊、续航一些功能。最厉害的，这里还有个 S 档啊，运动档来的，按一下就会变成运动模式了。然后方向盘就最窄的那种版本啦，什么功能都没有的。这里机械手刹，很直接。再往前看，挡杆在这个位置啊，在前，它的窗电动的，两边都是电动的，这个还是不错。还有一些设计感，我觉得还是挺欣赏的。比如看这边电门跟刹车位置一个加号，而这边是一个减号来的，没有涂成橙色而已啊。哇，很直观啊！什么女孩子啊、老人家开车就踩错的几率，我觉得都会低一点的。不过中间加一个隔板，我觉得会更好。还有呢，一些小设计，我发现跟以前50宝骏做的那种电动车不同啊。以前还搞2个挂钩让你挂螺蛳粉，但这个挂钩不见了，变成这种网格啊。
我估计可能不是在柳州做的，是在青岛做的。青岛是不是这个位置更加方便放海鲜、放青岛大虾呢？但是有个位置我知道绝对方便放青岛啤酒，就这里，你看人家这个杯座是放在这个位置，空调正前方的。你看这空调就正吹的这个位置，你看我放可乐这边，现在吹了半小时就能喝上冰可乐了，是不是很方便？不过这特意要说明一下，这可乐我们自带的，拿回去不是厂家给我们的。作为一台人民的代步车，肯定看一下载人情况怎么样。那50宏光 mini 4座车型来的，那前排2个座位其实坐垫就很薄很简单的，跟我们去宜家买个坐垫没什么区别的，包裹感几乎为零啊。那但后排怎么样呢？其实进去就这么简单，把前排的靠背往前靠一点，顶多就往前再拉一点，腾一点空间出来，就这样进去的。其实进去不难的。我这个80几公斤的胖子，1米7多，74、75进来了，还是觉得进来还是头部空间啊，乘坐还是 OK 的，没有想象中那么的紧凑。但前排的膝部空间，当然基本上是没有的，基本上顶到前面了。所以这种后排空间呢，就做成人，我觉得是腿部空间有点压抑的。不过这种车开出去，那人家续航顶多就170，你不会去什么长途嘛，就临时坐一下还 OK。最关键，它后排座椅我摸了一下，它真的有 ISOFIX 接口的，可以接一个比较好的、比较方便的，让你去接一个儿童安全座椅，就用来送小孩，这个4座真的够了。50宏光 mini 开起来好不好呢？要看生活场景的，你拿它怼上高速那一定不好，但是在城市开感受肯定不同。所以这次50特意给我们安排在青岛的老城区市区里面，又去超市，又去小学，又走进什么小区停车，各种哪里困难哪里拥堵就带我们去哪里。但是在这种场景上面，我想说这车体验真的好，就简单。停个车嘛，这个车一把打进去就停好了，完全不用再倒一下搞来搞去的。哇，别人你知道吗？停车场那些其他女孩子看到都说，哇，这车太方便、太小、太可爱了吧？就这种就是它优势。还有你看，在小区里面，哇，这种转弯半径无敌了，好不好？其他大车压根走不到啊，或者走得很艰难的地方，这车轻轻松松就可以拐进去、走进去。就这种场景上面使用，你就觉得这个车哇，无敌太强了。驾驶的体验，我想说真的比我预想中要好。本来想着一个3万多、4万块顶到头的车，哇，能开得动就不错。但是这开起来我发现底盘挺扎实的，没有什么很廉价、什么悬挂很多声音的感觉啊。我开到70、80的时候，还觉得这个车挺稳定的，不会觉得很危险啊，不敢再提速，不至于啊。这悬挂的这种韧性啊、稳定性还是 OK 的，只是基本上没隔音啊。只开到30公里的时候，人觉得整个路噪可以充满整个车厢的隔音，我觉得应该是没有做过的啊，隔音比较粗暴一点。但是这个车不会开得快，上高速肯定很糟糕，就慢慢市区开应该挺好的。还有动力上面呢，哇，这个车动力不算差哦。平时这样能给一脚电，你看加速还是挺清爽、挺快的，加到70、80一点压力都没有，极速都能去到105，上高速是可以的啊。只是有一点动力我不满意的，就是起步第一下，它的动力反应还是比较拖沓、比较慢一点的，就第一下起了一下，后面之后都没问题。就平时开在各种小区啊、小巷啊，什么接送小孩的时候，什么街市附近。这台车的体验，我觉得3万多、4万块绝对能对得起这个价格，有余了。50宏光 mini EV 很明显，它不想做一台全能的特斯拉式的电动车，它就想做自己，做一台服务你生活半径20-30公里的这种代步车，连它的定位都非常清楚，写着要做一台人民的代步车，就这么简单。以今天的体验，它的定价2万多、3万块、4万块的价格来看，它完全有能力代替你每天去接送小孩的那一台电瓶车，也有能力去收编你爸妈的老头乐。还有看到抖音上面有些小姐姐说，哪个小姐姐不是梦想着开上 mini 呢？如果你没能力开上那种 mini， 要不想一下这种 mini 啊？跑170公里，170公里，续航。充电充多长时间？哇，这个肯定要有7、8个小时以上。7、8个小时才能充满。刚刚那位阿姨啊，
他说他就看这个车，他看推这个手推车经过，推过来一直问我，把我们摄影都打断了。就是说，喂，这个车很漂亮哦，我想买给我妈，不过要驾照的吗？我说要哦，这个一定要才行。说哦呀，我妈开有脑头乐，开得很溜啦，但是这个没驾照，没办法那种。可能真的不同情况不同需要，对大城市来说，还是觉得这个比较靠谱一点。